阿飞呀，你把那个风扇挪一挪呀，宝宝这样吹会感冒的。哎呀，我的孩子哪有那么娇气啊？随便吹都没事。这老风扇吹的是又阴又潮的，也该换空调了。要是吹一个晚上的话，这宝宝睡都不安稳。哎，挪什么挪呀？给孩子盖个宝贝就行了，换空调多贵啊，凑合着用呗。爸，你那风扇罩都堵满灰了，赶紧拆开洗一洗吧。我上班累了一天，歇会都不行啊！你在家带孩子多轻松啊，这点事自己做。你小心点，别摔着孩子啊！我要是有2只手的话，又能提醒啊。大嫂喊中午去她家吃饭。啊，去大嫂家？那我去换一件好看的衣服，顺便买点水果。去外面你倒是挺积极的。大哥大嫂，我们来了。来啦，准备好了，赶紧来吃。好。来，爸爸爸，妈妈累了啊。二哥，你现在抱娃的技术比二嫂还要好啊。那是，平时都是我带呀。阿玲啊，你真是好福气。阿飞这么顾家的男人可不好找，这次我家的洗衣机坏了，还是阿飞过来帮我修的呢。好，爸爸去帮你烧奶粉了。阿玲啊，你可得好好珍惜阿辉，大家都说你下对了，他对邻里呢都非常上心，对家里肯定非常好。大嫂，那都是表面，在外面他是好男人，在家里可是甩手掌柜。你看那妍安的奶粉他都不懂得泡呢，家里的风扇罩脏了他都不肯换了，就知道躺着玩手机。这就你不对了，阿辉呢，他在外面赚钱也不容易，你在家里带孩子你就多担待点。他对邻里都那么好，说明他人品不坏，你就不要太计较了。我跟大嫂打听了，那款空调挺好的呢，你先别出去了，安装师傅一会儿就到了，你搭把手。我约了朋友打球，安装师傅自己会弄的，不用我。这是我们家的事，你就不能推掉一次应酬嘛？打球不是应酬，是放松，你别无理取闹了。谢谢师傅啊，安装也太快了。阿玲，我过来帮你装空调啦。哎呀，我空调师傅都装好了，这么快呀？我还想你大娃腾不出手，特地过来搭把手了。师傅果然就是专业，进来看看呀。哇，这款空调我家也在用哎，特别适合有孩子的家庭。我大嫂家也在用呢。嫂子，这个空调真好看，这是新买的华凌省电神机呢。你看，还可以一键切换儿童的防冷风模式呢，这样宝宝睡觉的话再也不怕着凉了。这个空调它看起来就很高级，还有什么功能？你看啊 ，AI 智能算法能够自动调节运行频率呢，超一级能效的，非常省电呢。夏天啊，我开一整天都不用心疼那个电费，手机还能够远程查看呢，还有治清洁功能呢，再也不用喊师傅上门清灰呢。这些功能真的很实用哎。好啦，咱们边吃水果边感受一下我们这个空调啊。好的，你老公又去打球啦？又是跟那个女的吗？哎，大家都来了，你们看我自己挑自己安装的华凌神机，怎么样？高级吧？阿飞，那你说说这款空调的 APF 值是多少？循环风量是多少 ？APF 应该挺高的，风量应该很大。APF 值4.81，超国家一级能效，循环风量每小时1100立方米，还有第5代自清洁技术，能清除到蒸发器上面的灰尘还有细菌。这些你知道吗？我当然知道呀，我就是看中这些才选的呀，而且还是我自己安装的呢。人家华凌是世界500强美的旗下的品牌，售后靠谱，安装都有严格的流程规范，怎么可能用你安装？我当然确定啊。阿飞，你别装了，这空调我选的，我下的单，安装的师傅前脚刚走，你现在只会吹牛，你做过什么了？我上班赚钱买空调还不够吗？赚钱是你的责任，但是顾家又不是我的义务啊！你对外人都随叫随到，大嫂叫你修洗衣机你就修，别人叫你换灯泡你就换，轮到咱们自己家了，我叫你洗个风扇，这样你都嫌麻烦。洋洋的奶粉哪是不是我泡？小云都知道啊。我只知道你连洋洋的奶粉要平少你都不知道啊！你们不懂，我在外面要面子的呀。你不是在家里带孩子享福吗？你总觉得嫂子在家里带孩子很轻松，你试过凌晨3点起来哄孩子吗？试过一边抱孩子一边炒菜吗？试过孩子生病的时候整夜不合眼吗？你对别人那么有耐心，对自己的老婆和孩子怎么那么吝啬？婚姻从来不是我一个人独角戏，也不是你在外面的表演场。你要的是好男人的名声，而我要的就是实实在在的陪伴还有分担。你总说我爱计较，但是我们女人的失望从来都不是因为一件事情，而是无数次的算了，还有无数次的我自己来。老婆，对不起，我错了。我一直觉得赚钱就是对家里好，却忘了洋洋和你更需要的是我，不是钱。我不该在家当甩手掌柜，更不应该在外人面前装样子。
更不应该忽略你的心。宝宝，我错了。哥，你知道错就好了，以后别再做双面人了。在家里要做个真好男人，知错能改就好，以后都帮阿玲分担，日子才会越过越好。以后家里的事我都跟你一起做，我明天就把羽毛球拍收起来，在家里陪你跟洋洋。你说的好听，嫂子，我帮你盯着二哥，他要是做不好，我骂他。对，骂我。好啦，看你表现。